小苏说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，那是因为他没生活。再同理，生活就是诗魔苟，屋里黄磊何炅回归田园，自给自足，过着人们向往的生活。但其实崇礼人每天过的就是向往的生活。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说这句话的那个网红之所以辞职约魔，是因为他没有工作。再同理，只要再同理把日子过成诗。所以自有人说，世间四季变换各有千秋，再同理四季更替才是各具韵味。春的娇羞，夏的清新，秋的沉稳，冬的纯洁。无论你喜欢哪一款崇礼，都能俘获你春花烂漫林徽因。曾为自己的孩子写下，你是爱，是暖，是希望，你是人间四月天。今天我想为崇礼的春天写下，你是春花烂漫，是勃勃生机，你是人间天堂春天。你来崇礼走一走，看冒头的嫩芽，看未退的薄雪，看山间的薄雾。你负责看它，负责美就这样淡淡的，你看着它，它陪着你静谧又有生气。夏日清风，夏日的街头只有炙热的烈日和不愿驻足的行人。不在崇礼夏日从不炎热，这里的夏天最温柔，温度只有20多度。站在山顶与蓝天白云作伴，放眼望去，满眼都是绿，遍地开满野花，沿着草原仙路一路奔去，不管哪处是尽头，就算翻山越岭也是心之向往。即便风餐露宿，也能甘之如饴。夏日崇礼是户外爱好者的天堂，秋色斑斓。有人不喜秋天，因为它是衰退的信号。古人也不看好秋天，人间寒橘肉，秋色老梧桐。但是崇礼的秋天却让人讨厌，不起来层林尽染叠翠流金。秋阳搞搞再多再美好的词，用在崇礼身上也不为过。叶落儿知秋，一片片金黄的落叶铺洒在地面上，像是铺出了一条金光璀璨的大道。当你漫步在这片金色之中，阳光透过树木扑向你时，崇礼的秋天定不负你所望。我想和你一起在落叶中并肩行走，以沉默以欢笑都好，只要我们能一起欣赏崇礼的秋色斑斓。冬如水墨，北方的冬天总有些令人望而止不呼啸的北风，簌簌的大雪，这是我们想象中的北方。然而崇礼的冬天却让你不忍苛责它，即便寒冷的北风吹疼了你的脸，你也不愿放弃崇礼的冬景。那满目地银装素裹，白色的屋顶，白色的山峰，白色的树木，在这里一切都变得纯净了。你可以忘掉烦恼，只管把自己交给这片土地，尽情享受冬的魅力。在雪场驰骋，用雪球嬉闹一天过后，再用温热的池子泡去一身乏累，哪还有比这更惬意的时光。雪国崇礼因冬奥会而被世人瞩目，殊不知他因四季更娇媚。你说你要来，那就不要迟疑，春天走进崇礼感受勃勃生机，夏天邂逅崇礼畅享清爽时光，秋天偶遇崇礼品味五彩山峦，冬天潜入崇礼感受满目纯净。这样的崇礼怎叫人不爱，这样的崇礼就是一首最美的诗。